当一场巨大的暴风雪即将就要席卷北部森林，幸运逃出的克鲁利用一块巨冰就沿着贝加尔湖向下滑。此时的他已经2天没合眼了，他要沿着湖去寻找那间曾经救过他一命的废弃房屋。非常幸运的是，他在下游的一处森林斜坡，竟然真的找到了这间废弃的小屋。他记得后面的森林中还存在着野生物种，并且夜晚时非常活跃。就是这间坚固的石头小屋曾让他在这里安全过夜。进来之后，他发现这里比之前干净了一些。克鲁猜测，这房子可能是一间猎人小屋，在开春或者是入冬时有猎人在这里居住，并且他还发现了一张完整的森林地图。看情况，今夜一定会是一个极寒之夜。他决定先暂时在这里住下，先让身体充分休息。这几天住在帐篷里，他很害怕，担心被袭击的他夜晚时根本睡不着。看着外面滑下去的冰块，克鲁又看了看这间小屋。他认为今天的这个地方绝对算得上是野外豪宅。不过他知道这里的夜晚会非常寒冷，并且会有野生物种出没。如果想睡个好觉，他必须还要解决安全和取暖的问题。假如明天就把你送到这里，让你在这里生存3天，但可以让你选择带3件装备在这里生存，你会带什么呢？大胆地说出来，我看看谁才是真正的生存专家。为了今夜的安全考虑，他开始在门口安装防御护栏。门口的这些底座都是老猎人准备的，他们会在上面安装铁网来对小屋进行保护。而现在已经很少能看到大型的野生物种了，所以铁丝网也就用不上了。但克鲁还是认为门口有一圈围栏就会让他感觉更安全一些。克鲁很喜欢在野外生活，他认为在这种没有人的地方自己会更放松。可能对于他这种话不多的人，没人打扰也算是一种幸福吧。天已经黑了，现在的气温在迅速下降。北部森林夜晚这个季节最低能达到-20度左右。如果想要在这里温暖过夜，他就要将壁炉修复并将其点燃。现在开始点燃壁炉测试排烟情况，如果可以正常排烟，今夜他住在这里一定会很舒服。目前看来一切都没有问题。听外面的声音，森林里的动物开始慢慢活跃。回到屋内的克鲁已经完全不想再出门了。他点燃了煤油马灯，屋里更亮一点，他会觉得会多一点安全感。在将镜子前面的蜡烛点燃之后，他也要开始准备今夜的晚餐了。今天他要做一道他在北欧吃过的一次美食。首先他要将马铃薯削皮，然后将其放在炉子上开始加热。听外面的呼呼的风声，克鲁都不敢想象如果没有遇到这间猎人小屋，他今夜该会怎样度过。当土豆煮至软烂，放入1块黄油，将其搅拌在一起。之后再将平底锅放在炉子上，放入油开始加热。油温升高后，再加入已经化冻的鸡腿。虽然北部森林的夜晚又黑又冷，外面的寒风仿佛能冰冻一切带有温度的生物，可此时的克鲁却躲在坚固的小屋里，吃着美味的晚餐。虽然外面的风很大，但他知道这间小屋非常坚固。晚饭后，感受着壁炉带给他的温暖，今天的夜晚和昨天简直就是天壤之别。现在的克鲁已经很疲惫了，他甚至困得有一些模糊了。躺在舒适的床上，感受着壁炉持续带给他的温暖。尽管外面寒风呼啸，但没一会儿，他就进入了深度的睡眠。